美妙的歌声缭绕在暨大附中的校园，这是元青社的学生参加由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协会所办理的2019活力一起舞动全国原住民族青少年及儿童母语歌舞剧竞赛的表演，其中最佳公主奖由仁爱乡静观部落的哈宝来荣获。在讲布农族这个的部分上，我是运备的，因为我本人是赛德克族，然后就是透过就是学弟跟学长的教，把自己投入在其中。他很努力在学那个什么了，布农语，就是每次别人都在休息的时候，他还在拿着手机在那边练，然后背啊什么什么的，所以他很尊重每个族群。达到表达的非常的到位。这次歌舞剧的表演以布农族语和文化为主题，演出寻归的剧本获得佳作。一同表演的学生表示，虽然来自不同族群的学生，但能够为原住民族文化努力并发扬出去，感到非常荣耀。就是要一步一步去教他们怎么念这样子，然后就很怕说他们的台词会不会背啊，或者是什么之类的这样。虽然族群不一样，只是语言还是可以学这样。对啊，那藉由这样，进而能够理解，那由理解来认同，由认同来喜爱。那我们也祝福高杰岭同学，我们的最佳公主，能够把我们原住民的精神，还有暨大附中原青社满满的爱带到美国去。哈宝即将在下个月底将赴美国华盛顿州塔科马林肯州学交换学生一年。哈宝期待将原住民文化带到国际，透过歌舞让世界看见原住民之美。原视新闻英文报道，南投埔里采访报道。